你看，这个外面写着正在装修，场地关闭，像是正在施工中的空间，其实是一场正在布展中的艺术展览。最大的惊喜是，里面展出的竟然都是那些世界级名画，例如梵高的三朵向日葵、达芬奇价值4.5亿美元天价的救世主等等。不过整个现场乱作一团，安全帽、透明塑料保护膜、脚手架、木箱等等。布展还没有结束，画作和雕塑也是刚刚被运到展览场地，都还包着塑料膜，没来得及拆掉包装。讲到这里，恭喜你成功的被骗了。这其实是一个位于纽约 SOHO 地区的快闪展览，是一个名为 Not Museum 的虚拟博物馆，展出的是洛杉矶艺术家罗宾·伊利的系列作品。罗宾·伊利在临摹了这些名画的基础上，以抄写式的手法绘制了一层塑胶薄膜和胶带捆绑的痕迹。尽管薄膜已经被撕掉了一部分，可以隐约看到画作本身的样子，但总有一种想看却看不到的疏离感。此次展览展出了17幅油画和一件青铜雕塑作品，参考原型包括让·米歇尔·巴斯奎特的《尘埃》、毕加索的《梦》、安迪·沃霍尔绿松石版本的《玛丽莲·梦露》、梵高的《三朵向日葵》、弗里达·卡罗的《与猴子一起的自画像》、伦勃朗的《加利利海上的风暴》、达芬奇的《救世主》以及阿尔贝托·贾科梅蒂的青铜雕塑《指示者》。其中伦勃朗的《加利利海上的风暴》是一幅被盗的作品，并且到现在都没有被找回来，那就是发生在1900年美国波士顿加纳德博物馆的价值5亿美元的悬而未破的史上最大艺术品盗窃案。当时一共有13幅作品被盗，其中一幅就是《加利利海上的风暴》。没错，艺术家罗宾·伊利所参考的这些世界名画，要不然就是被层层挂在玻璃和被保安围住的美术馆的墙面上，要不然就是被顶级藏家买走挂在家里，更是有被盗走永久失踪的画作，公众很难有机会，甚至可以说这辈子都没有机会再看到他们了。观众们明明希望能够将画作外面的保护膜撕开好看个清楚，结果却是永远也做不到了。